今天给大家讲解怎么试听和暂停。歌曲导进来以后，如果你不选择，也就是不点击歌名的话，你点击这些东西，然后点击制作就开始制作，就是不试听就开始制作。如果点击了标题，我随便点击一首，然后再点击这个效果，它就开始生成预览。再点击同一个按钮，它就是停止预览。这个时候你感觉这个音效合适，就可以点击开始制作。如果觉得不合适，你就继续点击其他的。这是暂停，现在开始讲解更多音效的。更多音效试听也是同样的方法，点击音效，生成预览。过去日记又翻开，爱的离开，懂爱的潇洒。上机切歌，这是更多专业音效的试听和暂停。接下来是叠加音效，选择渡口叠加音效。我们按照今日推荐的这个音效来给它叠加，提升3倍加最佳 DSP。 我们要听的是，如果这里不选，它就是默认里后边主窗口的歌曲。我们随便选择一首，然后点击这里，然后再选择一个最佳。好，我们这2个歌曲选择的是嫁妆这首歌曲，右键就是删除。现在开始预览播放。大姐给我做了一件花衣裳，上面绣了许多的小桃花。二姐给我做了一件大裙子，上面绣满了红丹花。等不及的我快快抢过来呀，穿得大姐给我做了一件花衣裳，上面绣了许多的小桃花。二姐给我做了一件大裙子，上面绣满了红丹花。等不及的我快快我被困在了这片混沌流暗，画面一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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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一层，不能理顺我自己的疑问。平台上传来了我微弱的呼吸，没有下达能耐。关闭窗口就是暂停播放。这集介绍到这里。